这个我要录一下，你看啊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当时它这个内机漏，然后呢，我给它换了个新的，换了新的，这才年初的时候换的。然后呢，他前几天客户说那个不冷了，然后我在外面查了一下，他那个氟利昂系统没有任何问题，我就给他洗了一下外机，他说还是不冷。然后呢，我说有可能是这个他换这个，你看这个中间，因为我在给他装的时候，就我发现他那个这种那个 air duct 叫什么空气管道啊，你看那空气管道都已经脱了那个叫什么了，那个保温层都已经烂的不行了。我说你这样的话效率会差，而且这空调一直运转，客户降不下来，那个空调一直运转。然后他后来他就买了这个新的空气管道，之后，因为我这种活我不想，因为这种灰特别大，我不想干，他找到别人干的，所以呢，我就说那个是不是 air duct 然后没有弄好？你看我已经封了一个了，但是呢，我还是想录一下，就大家找那个做空调的活的时候，你找一个至少懂的，你看这个一点都不懂，你看但是在这边呢，我已经拍过照片了，然后呢，我给它放上了，你看啊，我来的时候，你看他怎么弄的，哇，好possible，你这你都不懂吗？你看这些风，你首先人家这个让你拉上之后，你必须把这儿封上。一般的话都用那个 air duct sealing， 但是呢，它是什么都没有，它直接包到这管子上就完了。而且这儿你看，它都没给它拉过来，这个 insulation， 你首先要先把 insulation 套上之后，然后呢，把 insulation 里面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还剩我，因为我刚才挨着查了一下，你看，我给大家讲一下。你怎么样这个包扎这个怎么样就掉去了，因为外面下雨的时候带了那个鞋套，你看啊，也就是说你看它这有一节剩下的，也就是说你先把里面的这个你先套上，先套到那个接头上，它叫 collar， 就是领口，这叫领口，把里面的这个先把它封好，然后呢套到上面之后封好，然后呢，而且要把那个要用那个 zip tie 给它tie得好，然后呢外面拉过来，连这个 insulation 一块拉过来之后，然后呢再在外面再把它缠好。哇，它是里面的它就没有套，而且这个 insulation 它光直接就是把外面这个铝箔层，然后这些东西，然后都在后面。哇，这怎么会？你至少要找一个会的，至少要有点知识的。你就没有知识的话，你要有 common sense， 你要哇，最基本的那 common sense 你要有。哇，而且它这个掉一下，它不是不掉呢，你不掉直接放这儿，因为它一掉之后，然后它把里面的那个什么东西，你要买的话买那种专业的，它这又不是专业的，因为他给他弄的，因为他当时让我给他弄，我嫌这个活也又脏又那个什么，又热在上面，你看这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啊，这边呢，你看我光弄了上面了，这下面都没弄呢，我还。你把手放这儿，哇，全是凉气，然后你看，它都没有把这个保温层，你的保温层一定要拉到这儿，就是先把里面的那个套上，先把里面的 insulation， 先把里面的那个塑料管套上，套到这个上面，然后你把它这封好了之后，然后呢，而且这边必须要封好，你看这是，哇，它连这种
你那common sense都没有，你不懂的人一看，哇，你这儿都漏那么风，你也得要那个什么呀？哇，你看看，哇，我怎么找这种人？真是，哎呀，我挨着这至少我现在不给它打开了，你看，保温层在这儿，然后呢，然后这边这边都没有，看到没有？看，哇，好 possible， 哇，慢，你看它这个从那儿调过来，再过去，你还不如平平的放过来呢，哇，哎呀，这脑子真是有毛病，哎，不用，我现在过来，再给它放上，看，然后大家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哇，看到没有？好 possible， 一点都没有，那这最头上这个看，哇，特别凉快这儿特别凉快。这个这样，那两个都真的。OK， 你看他换的时候，他没把那个旧的取掉，看到没有？他直接带着那个旧的。你看，哇，太冷了。你看这个旧的他都不取，看到没有？你看，旧的他都不取掉，说他直接这样粘，肯定粘不上。你那个里面旧的在那儿，它本来就没粘性了。做样子也做不像。哇，一个手指头都可以进去了。OK， 这个重新封上去，了。OK， 应该好了。OK， 应该好了。我看他从哪弄的这种白色的胶带，弄的这种，你看，而且看到没有，就是它老是老的，它不给它完全取掉，这不是完全那个什么了吗？完全换新的了吗？这怎么会有老的这个胶带在上面？你看这灰，这怎么能粘得上呢？你看这个地方，这老的这是直接从这儿粘过来的。我把那个新的撕出来一点，缠到这儿。不能拿掉，你看，而且他没用他弄断的时候，他没用专门的这个工具，他直接用手撕的。你看，他专门用手撕的，直接用手撕的，连那个切刀都没有，哇，你看，对到那儿就行了。好，我往那边抽出去，然后呢，把里面的拿出来。你现在只能这样了。他刚开始没弄好，只能这样了。OK， 这个弄好了，下面应该会凉一些了。